现在就介绍这一个款式，这个款式也是大家询问度非常高的。我来给你们看看一下它的面料，它的面料是这样子的，非常有质感，而且它整身的整个面料是有一点纵深的，所以它的是非常高档的，而且它里面呢是有莱宁，是那种双层莱宁的，是完全是不会透的。然后它的这个collar 部分是 V neck 的，所以穿起来是非常显瘦，而且它你们不用担心它会带底，是不会的，你们穿你们普通的内衣就行了，不需要说特地要穿一些特殊的内衣或者是 new bra 来搭配，不需要，你们穿普通的内衣就可以了。然后它前面是夹纽的设计，那它袖子是有一点带泡泡袖，但是它不是很泡泡袖，就是一点点的感觉，是没有纽扣的，袖子是没有纽扣的，它就是这样子的。这款是真的非常好看，尤其是紫色，紫色是今年最流行的颜色，你们是必买款的一个颜色来的。然后下半部呢是有一点开叉，但是它不会太高，它你们不用担心脚宽是不会太高的，它只是设计到有一点款式在。这个是蓝色，这是 orange brown。